Hello， 现在呢是北京时间，也是台北时间的晚上9点半。可是各位看，哇，怎么还是一轮红日夕阳？刚刚想要夕阳西下呢？因为现在我在我们新疆的首府乌鲁木齐，所以这里呢其实是有时差的。北京时间、台北时间的晚上9点半，在这里可能大概是7点多左右吧。所以你看，现在还是一轮红日正要夕阳西下，我也从这里开始展开在新疆的9日参访之旅。现在我们是在乌鲁木齐的机场，哎呦，下好漂亮！看看乌鲁木齐4个字。北京时间晚上快要10点钟的乌鲁木齐，乌鲁木齐机场的T3航站。你咬过人啊？你咬过人呢？这么凶哦！你这么凶。乖，马到成功。可以看到我们汗水女士和汗水宝马就踏着优雅的步伐，伴随音乐线路如此来。草原上的哈萨克族女子表达爱意的方式就是用抽的。为了学习哈萨克族在长期的游牧生活当中传承和保留下来。看过我的阿勒泰的朋友记不记得这个男主角巴泰啊夺得雕羊的胜利者？我们现在来看雕羊现场秀。车号宝马的道路地特意做了一匹金马，为使者送到大约5，脚换取也如雕塑般屹立在战马之上，准备迎接。小孩呢，就是世界上最喜欢的一种，有幸福的秀场马，也叫迷你马或秀女马。
有点像烧饼油条的烧饼的味道，但是更特殊一些，有点像烧饼。啊。好了，我们在这个大巴扎呀，看了这么多好吃的好玩的，还有一些好看的。现在呢，来品尝一下，这个是家里领导啊，在网络上特别看到，说新疆的一个特色叫做炒米粉。我说炒米粉，我也会炒米粉啊，我会做的是台湾的叉 B 混啊，但是这个完全不一样啊，它的米粉是粗的，啊，是粗的米粉，不是我们台湾的那种新竹米粉是细的哈。然后你看，好辣的样子啊，看着很辣啊！我只要了微辣，我试试看。啊，然后配上这个羊肉串，新疆套餐。微辣就好辣。这个应该不能说是辣，它是麻。哦，我的舌头好麻。哦，好，我觉得其实有点像酸辣粉的，有点像酸辣粉的感觉。好险！好险！我只叫微辣，妈咪呀，一点点辣，就这么辣啊！赶快配上新疆干果酸梅汤，冰火五重天。好，我们现在呢是半夜呢，即将要11点钟哦，半夜即将11点钟，我给大家看，哇，现在这个时间啊，你看。我给大家看，啊，马上就要11点了哦，但是还是这么的热闹，因为在新疆呢，大概都是8点才下班，因为北京时间、台北时间的8点，其实在新疆大概可能才6点多，所以哈，这个太阳也都下山的很晚啊。现在呢，半夜要11点的这个乌鲁木齐的大巴扎啊，大巴站大扎巴。好的这个集市还是非常的热闹。那我们在这边呢也跟大家先说一声再会哈，真的是很辣，我赶快再多喝。拜拜拜拜。